一般的衙门都是坐北朝南，所以比较阴森。有一个很古老的传说，这个传说是什么呢？这个传说呢，是以前的日本三宝村的这个海娃，春日和旬，海浪轻轻的拍打这个沙滩啊，俯视山上的这个雪，这个规个景色啊，那个东西，这个天女啊，天上的仙女呢，也为了这一个地方呢，为之动容。咱今嘛所来到的，算是咱第一道来录影的东京伊豆半岛。咱今嘛来到的是伊豆半岛的三宝之松原。这个所在其实很特别啦嘛，真水吼。那当时呢，在这个三宝之松原这边呢，有一个渔夫啊，来到这个地方啊，品了这个旁边来到家，发现这个松树料呢，挂上他的雨衣啊，发现这个雨衣上面呢，就是松树上面有挂着雨衣啊，他把这个雨衣拿起来，其实这个雨衣就是天女的哈，天上仙女的哈。那天上仙女呢，要回家的时候才发现她雨衣不见了哈，然后呢，他因为留恋这边的美景呢，所以呢挂在这边去玩了啊。那当时他要这个雨衣要不回来哦，那当时的这一位渔夫伯良啊不想归还，天女呢就急了哭，我说没有雨衣呢回不到天上去啊。这个哭声呢后来打动了渔夫才愿意归还的。但是呢这个渔夫呢他开出了条件哦，要天女跳舞给他欣赏。这个天女呢，马上就答应了哦。那这个伯良怕天女拿着雨衣回天上而不跳，于是呢，跳完舞才愿意归还哦。天女则说呢，在天上只有诚信，不诚信只有在人间才有。这个伯良呢，当时听完之后呢，就很羞愧的把这个雨衣呢还给他哦。所以从此以后，这个仙女呢，就在这个三宝美丽的海岸呢，跳着曼妙的舞姿呢。在保护这一个三宝松平原哦，这个三宝的海岸呢，比较起来呢，被日本人选为一个非常漂亮的景色。在海边啊，虽然不是讲白色的海湾，但是因为在海边啊种满了很多的海松松树，就在这个三宝之松原这个地方。那其实，在海边看到松树啊，在很多的欧美国家里也在看到，但是当这个东南亚东北亚亚洲啊，你要看到当海边的松树呢是非常少见的。而刚好在伊豆半岛的这个三宝之松原呢，虽然不是白色的海滩呢但是因为长满了松树呢，就呈现了这种很漂亮的景色，诸如像克罗埃西亚。他们的海边呢，杜布罗尼克澳洲也长满了很多的松树哦。虽然他们的沙子也不是白色，而是沿岸诸如像这个旧金山的黄金17里海岸，它的海岸两旁呢也是长着这一个松树。虽然它也不是全部都是白色的沙滩，但这个就是这个沙滩的特色。而这个沙滩的特色呢，跟这些松树跟日本惯有的精致美景比较起来呢，融合下去呢，哇，这个三宝松之松呢，就也变成了非常漂亮的一个地方哦。那现在呢，跟当后的天桥立、松岛，列为这一个三处奇景之一啊。这里就是三宝之松原。那现在我们又来到了伊豆半岛的另外一个叫做
独孤之汤哦，不是独孤九剑哦，独孤之汤。大约在1000年前呢，弘法大师空海云游呢，在这个附近的时候呢，有天来到了这个修善寺，他经过了前面这个叫做贵川，边仔的时阵呢，看了这个号柱，用这个河水呢，为一破病的老伯呢来利色辛苦哦，一东西呢真感动哦，用法器呢独孤敲碎的东西，加在这个石头啊，那这个石头呢，当然呢卡出来了呢，招出这个水啦哦，那今嘛来讲啦哈，当河边卡石头啊招水是真正常的啦哦。那当然，它的这个独孤之汤的敲出来的水呢，当然就是温泉之水啦哈。所以呢，这里呢就把它叫做独孤之汤呢。之后空海来到这个地方传授温泉疗法，所以这里可想而知啦，1000多年前，这里就是伊豆半岛最古老的温泉其中一个地方了。哇，好舒服！你想泡吗？哇，舒服！来，特学一下。西方方。据说这个独孤之汤有具治疗这个神经痛、创伤妇人病的特殊功效哈。来到这边呢，很多这个温泉小池子就有很多人泡汤可能很多人不是很清楚，就在这个地方我刚刚说那个传说独孤之汤可能真侪人无啥了解到这点了解到啥？但日本来讲的话，真侪日本啊。这个温泉区，这个日本的温泉区，真侪是愈古老，伊就愈贵那有当时到遐时，咱看到是一间无什么的草厝住伫内底嘛是真简单的这个榻榻米嘛是真简单的这个和式套房可能你踮内底呢会使食一顿饭食一顿和式套餐呢，但是呢，踮这个所在。泡汤的时阵也价小了，将会高居很多的价格之上，非常非常的贵。这是什么原因呢？也很简单因为在日本来说呢，越古老的温泉区也价小，它的价值就越高。这跟我们台湾人的行为不同我们台湾的要新，要大要豪华其实日本的很多的观念跟欧美国家是很相近的对他们来讲就是很多东西是保存越古老的越值钱，越原始味道的越值钱所以这很多观念不太一样旅游起来就不一样在日本呢，我的来温泉区一定爱到榻榻米对人来讲但是对咱来讲呢，我们比较喜欢住什么？洋式的西洋式的房子因为对我们来讲住榻榻米呢，现在中老年人拿要背起来去呢，手该去摕摕起来其实呢手骨无力所以对你来讲呢，榻榻米就变成不是最佳的选择。所以这个是每一次我们在节目当中所探讨到的观念跟习俗的问题观念一通，习俗一通。所有的东西呢，就迎刃而解。旅游上面的旗舰不一样的想法、意见呢，它自然它就会化解开来。现在我们来到这个地方叫做净莲瀑布。日本的瀑布真多温泉嘛真多。日本的这个瀑布呢，净莲瀑布呢是日本100大瀑布其中一个，落差的高度呢25公尺所有来到伊豆半岛的人拢绝对会来到这，因为这个嘛是伊豆。这个所在上大的瀑布，听讲日本昭和天皇曾经来这边为了这个瀑布呢赞叹这个瀑布呢也流传的这个蜘蛛女郎的传说很具神秘感那你说这个瀑布呢？你看在日本的很多的景点它有一种，你到这边你会发现日本的红叶店有加一特色，什么特色？第一点清气性。
非常非常的清气性，因对这个环境的保护真赞真好哦。第二是啥？你踮这个景区要看到本色，真歹看的哦。而且呢，踮这个景区，这个人的声音啊也很小声，没嘿嘿给你大声细声哦。再来呢，你来到这些地方呢，你会发现它有很多的地方都没有标语，甚至也没有路边摊，所以它带给人家的感觉呢，就是这种加清幽的感觉哦。这就是金莲瀑布哦，金莲瀑布嘛是其中一个日本的瀑布其中一个，所以来日本的这个红岩窟看呢，你有感觉这种精致之美的原因是来自于这样子哦。金莲瀑布的源头是首野川哦。那金莲瀑布的海拔呢为300多公尺哦，虽然不高，但是呢，这里夏天最高的气温呢也不过16度啊，这个是一个非常好避暑的圣地哈。那我们现在呢继续行走，如果你看到这个日本的地图，你就会了解到伊豆半岛呢是在半岛哈，这个半岛呢两旁边呢最著名的也就是它的海岸线。那所以我们从前面的这个三宝之松平原呢，然后一直来到的这个城崎海岸呢，金莲瀑布全部都是在游览这个两旁边的海岸啊，非常非常的漂亮。今麦来去坐火车吼，哇！我跟你讲吼，伊豆半岛这个所在呢，我感觉伊上大的特色呢，就等今麦咱要坐这个观光列车吼。日本这个观光列车呢，它在这一点的设计的非常好哦。日本的火车呢，是足以跟欧美并驾齐驱哈，甚至有过之而无不及的哈。日本呢，我们把它称作叫铁道之旅哦，真的，日本人在这个铁道呢发展呢，简直跟欧美呢有过之而无不及哦。所以，当日本坐火车，算是当日本的这个特色其中一点哦。所以我知影真侪人吼，感觉坐火车无啥，但是呢，你若去问哦，这个少年啊，哦，这个对坐火车呢，真的是开心的不得了哦。你看看呢，这些像不像我们在台湾做的这个通勤车啦，哈，电联车啦，但是呢，刚才呀，到日本的时阵呢，这个都不是哈这么简单哦，在日本这个很不得了，非常非常的不得了哦。它看似简单，但实际上呢，它每一个点，每一个火车的准点率，火车的运行，它买的票不管是多大多小的车站呢，都一贯着维持着这个什么，维持了这个伊豆，维持了日本他们拥有了日本独特的精神文化存在。这个列车最棒的是什么？我们上车看看。这个列车呢，最棒的是呢，它有2个很大的观景窗哦。这个观景窗呢，让你可以在两岸旁边呢看得到伊豆半岛最美丽的
这个海岸线哦。所以你坐这个电车的时阵呢，上赞的就是伫遮哦。这椅啊呢，会使互你刷过来，毋是对这哦。你有看到无哦？这椅啊会使互你看窗仔门外口哦。这就是伊上好观光列车哦。所以我讲我真介有看到无哦？就是电车这个要熟悉着哦，我真介意哦，非常非常的介意哦。坐电车踮日本来讲呢，坐火车踮日本来讲呢，是一种真享受的代志哦。伊的这个列车呢，做的呢是真人性化、真熟悉哦。虽然伊这个列车呢坐起来无像这个欧洲一寡哦真豪华的这个豪华火车哈，但是它的这一种观光列车呢，它的大大小小的车子呢坐起来就是非常的人性化哈，这是日本独有的骄傲，也是我最喜欢日本列车的这个地方啊。这个就是伊豆的极行观光列车。现在有没有看到这个黑船游下田港？这个其实比较像是观光船啊。日本这个国家呢是真厉害的国家哈，厉害的对，都厉害的家哈。伊会教这个人外国真好的所在呢，炸登来日本呢，copy 成家己的版本哈，当日本家己的这个算是国家内底呢去执行，也这个观光啊。所以呢，这是日本真好的所在哈。不管是日本以前去看九州的豪斯登堡哦，看了这个豪斯登堡袂歹了呢，甲规个豪斯登堡搬倒来哦，这个景区搬倒来哦，搬到因的九州哦，看到因的荷兰的景色真好。等来去一个甲荷兰小港的所在，叫做这个豪斯登堡哦，看到外国海岸真水哦，盖一个人工的海洋巨蛋，顶顶呢，这日本哦。这个不胜枚举啊！你看，在这种海盗船哦，这个整个把它造成这种形状哦，就游览在这个下田港啊。这个下田港呢，充满着浓厚的南国情调啊。在这边呢，是因为幕府时代呢末期呢，美军提督曾经率领的黑船来航，结束了日本长期以来的闭关自守，变成第一个日本开港的港口的当这个下田港哦。从此也保存了非常多的历史遗迹啊。南伊豆著名的观光景点有在这个地方呢。我们现在来到了下田港黑船呢，游览这里哦。在这个季节，6月份来到伊豆高原呢，其实还是蛮棒的哈因为来到了这个
关东地区的伊豆高原呢，我感觉这个所在的气候呢，等6月份日本算是会热哦，等6月份的日本来到这算起来，这个气候真赞让人这个非常的愉悦我们现在来到了大士山的缆车伊豆高原的中心点，山形有一个好像倒卡起来哇，山顶是一个直径300公尺的火山口，山顶无任何的树木，看那低低灌木植物啊。
哇，这里像你家暴这个卡塔的来呢这个看到这个铜像呢，收尾郎应该都怎样看到这个铜像是什么？代表了我们来到热海这个铜像的主题很怪异还有一个踹着女子的暴力画面呢。这个其实铜像是有典故的这源自于昭和时代的一部经典叫做什么？昭和时代有一部经典的名著叫做《金色夜叉》艺术的是讲有金钱奴役的恶鬼这一部片呢，与中国的这个《西厢记》有一点雷同那还有查甫叫做冠一跟这个女主角的雅卡还有叫做冠一与女主角公从小的青梅竹马那互有爱慕之意。在一次的宴会当中呢，这个查甫这个查甫被动了他这个背叛了他。富家小开呢，不是背叛了他呢，这个心动了啦展开的热烈追求。就在某一天，在热海这个地方散心了，独自来这边摸索自己未来的时候呢，就跟他爆发了爱意那所以呢，这个大致上但是讲起来呢，就是一部连续剧来比较复杂一点那所以金色夜叉讲比较简单的，金色夜叉指的不是人，指的是人不是鬼这个等于是背叛的爱情，加上买卖的婚姻，加上堕落的灵魂塑造出这一个铜像，也就在这个地方拍摄金色夜叉的铜像刷子，对，你看多稀奇呀！这水呢，够水够。现在来到江之岛电铁游伊豆半岛这一条路线呢，可能有别于很多人对日本的想法跟看法。你看这是铁路啦，做的这么加高追点啦，小小的街道然后呢，这个幼稚园的小朋友电铁游，我想真的我日本很多地方好玩真侪好佚佗的所在有的人讲来日本要看大山大海日本大山大海你较歹看到日本人要看较壮观的景色呢，就真侪人看这个黑布利山但是呢，日本有真侪景点的，真的日本的这个景点呢，真特别啦这个要细细去体会。咱即摆要坐电车这电车呢是真佚佗。台湾铁路管理局这个台湾铁路管理局有相同款的因为台湾上早日本的铁路都是日本人来处理的啦你了解无这个也就是当时一模一样的这个做法，台湾铁路管理局。但是为什么会有这个台湾铁路管理局在这边呢？因为呢，这一个地方呢，当时呢跟台湾一起合作了什么？合作了观光啦江之岛电铁线呢。与台湾铁路管理局呢，平溪线合作，当时在行销2013年的5月起呢，游客可以免费退换彼此之间的一日周游券来坐上电铁了。镰仓大佛高德院这个在神奈川这个所在呢是日本上界有名的大佛其中一个宽13.35米重93
炖的这个阿弥陀佛青铜塑像。伊寸桥到日本呢，仅次于奈良东大寺的另外一尊佛像这个历史呢可以追溯到12世纪的镰仓时代，所以呢，咱个改叫做镰仓大佛高德院那这座佛像曾经在一座寺庙建筑当中，后来呢，遗留挪了出来有这个什么呢？咱当年不是有一句话，坐东向西，趁钱无人知，有这样对不？坐东向西，趁钱无人知。坐南向北，那是城主；坐北向南，坐北朝南，那个什么，就是王位。所以一般的衙门都是坐北朝南，所以比较阴森。这样了好。一如往常的惯例进去之前呢，我们洗手漱口这个是进日本很简单寺庙的一个做法然后再来呢，这一个还有其他的地方我们进来看看这个当时原本容纳大佛的木质寺庙呢，经过15世纪的一场海啸呢，摧毁了，但是呢佛像保留了来所以这个佛像呢，就把它刷出来算是在外口面的地因为以前的那个木质的寺庙已经被毁坏了。谢感谢各位的收看加参加，看到这呢叫做冈达姆奥黛吧这嘛是真奇怪这唔知啥每一个摄影师来到这呢，拢一定要翕这只机器一抓呢来奥黛吧的时阵，我甲恁的故事小修改一下换一个所在咧，好不好这个机器人固然是过水啦但是后边这个海岸线唔是较水所以这个有时候这每一个人的这个着眼点摄影师是这样没有好，你说好坏没有，就是他每一个人的着眼点不同着眼点一对就整个拍起来呢，景观呢，还有这个画面呢，就变得非常非常的漂亮你看咱的小英去找咱的小英那边现在在特写这个冈达姆机器人这个你到我孙仔你看了冈达姆机器人呢，这个孙仔可能很开心那是阿公阿嬷可能他妈谁念讲我都拍这个机器人，这假啥我来看无不同的年龄层看的角度眼光呢也不太一样那其实台场呢不止，你看这个我们有史以来第一次对这个机器人做细部拍摄让大家了解，但讲真的啦你若问我这机器人有水无袂歹啦，我讲真的袂歹啦对于小朋友来讲真赞来咱这个奥黛吧也离开了呢，到这个新盛市到新盛市去那来到这个新盛市呢，就代表啥这个新盛市呢，离这个成人机场真近非常非常的近然后我们在这个机场我们也去机场之前呢，也可以看看这一个新盛市。承天山新盛寺是承天山的开山祖庙，供奉着一尊呢叫做不动明王至今呢已经超过1000年的历史了。日本跟我们一样呢，喜欢到庙里拜拜过年一买鞋到庙内底来拜拜所以这个节气呢时阵呢，这个所在的真老来啦。今仔这个来的时阵呢，奇怪较无人无普通时阵呢真多人，而且个包括这个所在呢，踮日本的这个成田机场的附近尔，所以你若讲有当下要去东京市区呢，时间较无拄好，来到这个所在，你会使马上观光这个新盛世，嘛是算袂歹规个景色啦规个状况啦算起来呢非常非常的赞
那当日本庙要入去之前呢，拢爱拜拜净身啦所以呢庙前弄了这个御水社用不同的名称了。净身就是舀水先洗左手，再洗右手，舀点水倒到手中漱口千万别直接动这藤席那个咔咔来啉那今嘛看到这个是新盛世，也代表了我们的行程呢接近了尾端再次在这边感谢这一次大家来参加我们的伊豆。